剧情爱情古装，主要演员刘亦菲、陈晓、柳岩、林允、徐海乔。剧情简介，好久没有看到刘亦菲演剧了，上一次看好像还是神仙姐姐，这次搭档陈晓，两个人的古装扮相还是挺绝的。刘亦菲饰演过小龙女，而陈晓也曾饰演过杨过，不得不说这也算是小龙女和杨过的另一种缘分了。星汉灿烂，剧情爱情，主要演员吴磊、赵露思、郭涛、曾黎、徐娇。剧情简介，该剧改编自关心则乱的小说《星汉灿烂》，幸甚至哉，讲述成家女名少商因战乱自幼被父母留在祖母身边，成为留守儿童，沈娘狼心纵容，意图将其养成废人的故事。这应该是两位主演继《长歌行》之后的第二次合作了，因为本剧和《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都是出自关心则乱的长篇小说，写的也都是大女主的宅斗剧，所以这部剧也许会是《知否 2.0 版《云香传》。剧情武侠古装，九霄寒夜暖，剧情动作古装。剧情简介，新神雕侠侣爱情武侠古装，主要演员童梦石、毛小慧、文琪、涂冰、少冰。剧情简介，该剧是根据金庸同名小说改编，讲述了杨过与小龙女的故事，且是天下武侠古装，主要演员杨洋、赵露思、宣露、赖逸鹤、开朗。剧情简介，剧集讲述俊雅绝伦的风兰溪和风华绝世的白风溪携手闯荡天涯的武侠爱情传奇，与君初相识爱情奇幻古装，长月烬明。剧情爱情奇幻古装，主要演员罗云熙、白鹿、陈都灵、邓为、孙珍妮。剧情简介，继琉璃之后刘学义再次与袁冰妍合作的电视剧，这种仙侠剧就是你渡我，我渡你，最后功成圆满，中间虐观众。